每当我们过年的时候，因纽特人也会迎来他们的春节，各家各户会将自己的储备拿出来共同享用。过年吃的东西也是相当炸裂，辛苦一年的猎人会放下手里的工作，在这段时间他们不需要出去狩猎，孩子们在屋里嬉笑打闹捉迷藏，没有鞭炮的他们会敲锣打鼓迎接春天的到来。为了庆祝这一重大节日，小孩们也早早的起床，妈妈会给孩子穿上新衣服。阿德的女儿在被窝里迟迟不肯起来，妻子强行把女儿抱了出来，穿好衣服后又给女儿戴上精心缝制的帽子。大点的孩子已经开始了玩耍，驯鹿皮缝制的毛球便是他们的玩具。在这个特殊的节日里，与孩子们玩得非常开心，但过不了多久他们便会结婚生子，早早的便结束少年的时光。远处的男人缓缓朝着营地走来，特殊的节日当然少不了美食的加持，新鲜的海豹将是今天的硬菜，这也是整个冬季以来捕捉到最大的一只，圆滚滚的肚子里面都是肥美的脂肪。老布对于今天的硬菜非常满意，馋得阿德口水直流，但现在还不是享受的时刻。随后二人来到最近的储藏点，夏季捕捞的三文鱼埋藏在这里，但寒冷的天气已将石头牢牢焊死。搬开石头后，一条条肥美的三文鱼便露了出来，有了鱼肉，晚上的盛宴才有灵魂。取走一部分，又用积雪将剩余的覆盖。二人扛着三文鱼朝着营地走去。此时呼啸的暴风再次来袭，对于狗狗们来说，这可不是什么好事。如果天气太过寒冷，即使有厚厚的皮毛也会被活活冻死。而孩子们却在雪屋里玩起了捉迷藏，这样的活动当然少不了阿花。由于丈夫捕猎能力有限，她身上的皮大衣已经3年没换了，虽然一贫如洗，但从她脸上丝毫看不到悲伤。老布的母亲已经70有3，已经超出因纽特人的平均年龄。为了晚上让大家吃上顿肉，老布的妻子来到外面采集苔藓。积雪下面的苔藓养活了大部分食草动物，虽然苔藓略带潮湿，但浇上海豹油便可以生火烹饪。阿德的妻子正在处理一只海鸥，取出海鸥内脏，直接对嘴吹气，又用木筋将出气口绑扎起来，一个天然的气球便制作完毕。男孩子们一般不会在雪屋里逗留，冰天雪地才是他们向往的娱乐场所。寒冷的天气加上肆虐的暴风，让温度瞬间骤降到零下60度，但他们身上穿的真皮大衣能为他们阻隔大部分的严寒。在大人的呼喊下，孩子们这才肯回家。在盛宴开始之前，先用三文鱼开胃，女人们将三文鱼撕成长条尽情的享用，老布则用刀子切割了一小块放入口中美美的品尝起来。妻子递过海雀毛巾擦手，可见两人是有多么的恩爱。吃过了开胃菜，便开始了分解海豹。这个季节的海豹也最为肥美，高量的脂肪能让他们摄取身体所需的热量。妻子直接对着海豹肠子开撸，饥饿的孩子看得口水直流。海豹主要依靠小鱼小虾生存，未消化完的食物会遗留在肠道中，妻子直接用手抓起一把，一旁的大人看得哈喇子都会流出来了。女孩吃完后还不忘擦擦嘴。阿德的妻子取了一把苔藓，将火种放了上去，浇了海豹油的苔藓非常易燃，用乌鲁刀切割三文鱼，随后放到石锅中炖制。男人们在雪屋里已经开始了活动，将皮大衣脱下后，二人互相击打对方。一年当中因狩猎产生了很多矛盾，便以这样的方式化干戈为玉帛。各式各样的娱乐方式让人非常不解，大部分都是化解矛盾的一种。不得不说，因纽特人能在北极生存4000年之久，靠的不仅仅是狩猎的技巧，互相团结才是重中之重。在一阵阵欢声笑语中，娱乐活动也基本宣告结束。随后阿德拿出了用海豹皮制作的大鼓，虽然没有鞭炮，但他们却有独特庆祝的方式。鼓声敲响的时候，女人们纷纷开始了祈祷，祈祷来年风调雨顺，水里有抓不完的三文鱼，每天有吃不完的海豹肉。在一阵阵的欢声笑语中，盛大的节日也渐渐到了尾声。次日清晨，雪屋里已经空空如也，剩下的都是生活的一片狼藉。每个雪屋都破开了一个大洞。老布的妻子将一块吃剩的骨头放到地上，随后大部队开始了迁徙。天气渐渐变暖，他们要离开冰面。雪橇上的动物皮毛是他们的全部积蓄，骨头做的标记是他们对这片土地的热爱。